这是一架涂着鲜明虎纹涂装的客机，也是一家让民航从业者都向往的航司。年终奖的中位数是12.8个月的工资啊！咋样？除了羡慕、嫉妒，还有没有一点恨？台湾省的人口是2340万，却拥有2大航空集团，6.5家的航司。为啥出现0.5呢？德安航空只能算一半，它一共就4架小型的涡桨飞机和2架直升机，这规模拿到大陆啊，只能去混混通航了。但在台湾，它有着不可替代的作用。关键呢，它能盈利。哎呀，咱跑题了啊！这0.5家的航司啊，咱们下期聊。那回到正题，台湾6.5家的航司中呢，有一家励志的航司叫台湾虎航。今儿啊，咱就聊聊从连年亏损到人均12.8个月的年终奖的逆袭的故事。虎航呢是台湾的首架联航，涂装个性，虎纹机尾，就连发动机的前端也是一圈虎纹，白色的机身呢就写了 Tiger Air， 一袭燃镀9效的烈焰将猛虎的魂魄就绘于云端的气势啊！它如果将机头的彩绘变成虎头，那就更出彩了。虎航呢是中华航空与新加坡新丰虎航14年成立的，华航就占了90%的股份。成立的时候，它面对的是13家境外航司加1家相同属性的库航的夹击。这只小老虎啊，它可不是在空白的市场摸索，而是从14家航司的口中去夺食，一露头就被打的是体无完肤。14、15、16这3年就亏损了12亿的新台币，喜提绰号纸老虎。华航呢就随后就回购了新加坡新丰10%的股份，让虎航呢成为华航的全资子公司，并且开启了逆袭之路。首先呢，就是航线的一个重构啊，它果断停飞了成本高、效益不佳的东南亚航线，将重心呢转向了东北亚市场。16年初呢，虎航还飞了泉州、义乌啊等航线，年底呢它就停了，客流量少得可怜。民航市场它不是搞慈善的，这种观念要让现在的内地航司多学学。航司的平台压根不是个人的资源，不要拿公司的资源去做人情。某些航司的航线啊，既不是政府承包航线，也不是赚钱的航线，不知道留着干嘛。台湾的虎航呢，就避开了竞争激烈的1线城市，转而开发了2、3线城市的旅游潜力。从札幌到福冈，从冲绳到仙台，台湾虎航在日本市场的航点迅速扩展到了22个，它就成为飞日本最多航点的台湾航司。这里得说下啊，台湾同胞是真爱去日本，他每年去日本的人次占所有出岛人数的39%，它比来内地的还要多1倍。不过这也留出了巨大的空间。台湾回归后呢，两岸民航将会迎来巨大的机遇。虎航将目光呢还对准了旅行社，之前呢旅行社的包机啊，它是要交定金的，这就等于将不能成团呢，亏本的风险都由旅行社自己承担，航司是不亏的。而虎航呢就直接取消了定金的要求，它一下子就吸引了各种旅行大佬的合作。但对比一下春秋的起家啊，你会发现，联航想赚钱就一定不能离开旅游。改革的第1年，虎航就开始了盈利，而此时虎航仅8架飞机。疫情期间，虎航又开始了新一轮的自救，就是客改货。改的还挺有创意，别的航司拉货呢，基本的目标都选择是大型电子科技厂，货物都是成规模的。虎航直接将目光放在了市场网络上的小商品。因疫情呢，物流受阻，反而是一块没有被发现的大饼。董事长呢，更是带头上飞机绑货，想尽一切办法重收。随后啊，虎航还推出了联名款的登机箱，就是乘客携带此登机箱去乘机，可兑换2公斤的行李额度。这对于没有免费托运额度的联航，也算是真金白银的优惠了。推出几天，销量过千。24年，就是去年世界棒球赛，中国台北战胜了日本以后啊，虎航又迎合了热点，庆祝夺冠，推出的是机票买1送1活动，一下子就吸引了众多的会员。这些创新呢，都是其他航司少有的。虎航的董事长说了一句话：因为只飞距离台湾2到3小时的区域，他既看不见巴黎铁塔，也看不到纽约的自由女神，他能做的只是突围，让人对你印象深刻。所以说啊，航司挣钱很简单，它不是等着旅客来买票并傲慢地将旅客送到，而是吸引旅客，让旅客能乘坐第2次。疫情后啊，虎航就如猛虎出闸，业绩呢是一路飙升。23年税后的盈余达到了18.27亿，它比19年还大幅增长了125.9%。24年的累计前10个月的营收呢，已经达到了139.39亿，年增是35.7%。而此时仅是1架飞机。今年呢，又引进了2架320，机队呢已经达到了17架。这个规模放到内地啥也不是，排名倒数，但这个盈利的能力却碾压了大部分航司。那最可惜的还是这13个月的年终奖，这不相当于每一个员工每个月工资翻倍吗？但凡咱们内地的航司能做到一半，公司让我往西走，我要是耽误1秒，方向错1度，都得抽自己俩嘴巴。虎航的安全性没问题，旅客的乘机体验感丝毫没有联航的感觉。台湾回归以后呢，虎航或许会开通内地的航线啊，咱们内地多一些这样的竞争对手真的挺好。别人发13个月的年终奖，咱们很多航司机场还在用月薪1200块钱招地勤。推动民航的发展不一定是政策，也不一定是其他行业的对手，还有可能是什么同行。
好了，咱们近代统一，机场落一只大老虎。